青青河畔草，郁郁园中柳。盈盈楼上女，皎皎当窗友。蛾蛾红粉妆，纤纤出素手。昔为唱家女，今为荡子妇。荡子行不归，空床难独守。春天的河畔青草茂盛，园中的柳树也绿意盎然。阁楼上的女子体态优美，风采照人。女子妆容艳丽，伸出纤细白嫩的手。她曾是歌女，如今嫁作游子妇。丈夫长期在外，不归乡土。女子独守空房，孤寂难耐。